好，各位大家，我们现在继续讲 Macbeth 啊。那么上次讲到 I have lived long enough 啊 ，my way of life 啊，这个 way of life is fallen my way of life。上次我们好像讲过啊，我们再看一下 my way 啊。那么上次就 my 啊，这个注解我们讲过了，对不对 ？My way of life 啊 is fallen into the sea 啊，这个 sea 是什么玩意啊？一个注解啊。Sea, fallen into sea, dry, withered. C-E, he is deformed, crooked, old and sea. Sea 就是 dry, withered, 就是枯萎了，他的生活已经 My way of life is fallen into the sea, 就枯萎了。The yellow leaf, yellow leaf 叶子黄了，这个我们大家都知道。Yellow leaf,这 yellow leaf, metaphor for the last stage of life, 啊、see 什么什么什么啊，那么这个就是比喻啊，就是说生命的最后阶段了。yellow leaf 就是黄叶子，树的叶子黄了，黄了嘛就要快死了，对不对？这个大家知道。And that which should accompany old age, 啊。As honor, love, obedience, troops of friends, I must look to have. 啊，那么这一句话啊，这一句话到这里啊，那么我们看看 ，my Shakespeare 啊教授啊，教授的注解 ，sit, I'm sit, when I behold.这个有一个注解 ，I'm a beholder 到这里有一个注解 ，Macbeth doesn't finish the thought, but perhaps he feels that this may appear, that he has begun to infect. 啊，这个我们讲了 ，the push, coming battle, decide. 啊，这个我们都讲过了 ，see, course. 啊，那么这个 see, dry with 这注解一样的 ，also 五是这个 also 五啊，按照说的不是。这个 also and that which should accompany old age, such as honor, 这个 as 就是 such as, 同学们像这里它很多都省掉的，看到没有 ?as, 就 such as, such as 就是 as, 就这个近义词啊，近义词 ,as honor, love, and patience, 那么好，那么这个就是注解啊，那么我们看看这个啊那么我们看看这个啊 ，sorry 啊，那么这个呢，我们有一个注解的，叶子黄了，有一个注解了。This metaphor uses autumnal imagery to address Macbeth's situation. As Macbeth has reached middle age, his life has dried up like a leaf turning yellow in the autumn.Furthermore, because of his actions, he can't enjoy any of the fruits of old age, honor, love, etc. 那么这意思啊。好，那么我们来看看他的翻译啊。My sister, see, I say, this battle will make me happy forever. 那么在这里啊 ，I've lived long enough. My life has dried up like a leaf in autumn. 就这样 ，the things that should come with, 然后后面 ，the things that should come with old age, respect, love, obedience, and a group of friends, I'll never have. 啊，那后面一句，就说他不会，由于他的行动啊，他不会拥有啊，那个一些，年纪大了以后得来的一些尊重啊、爱啊、服从啊，或者是朋友啊，他都没有啊。那么好，我们回过头来看这个。My way of life is falling into the sea, the yellow leaf, and that 就是那个那些东西啊 ，which should accompany old age, come old age, such as honor, love, obedience, true friend. I must look to have. 对，那么这一句啊，同学们，这一句呢，主语这个主句在这里啊。
等于说是 I must not look to have. To have that which you should accompany old age. 啊，然后是 such as. 这个句子的主句在这里啊。I must not look to have. 我不能期望啊。啊，我无法期望啊，就这个意思啊。Look to have, look to 期望啊，期望有啊，到年纪大的时候有的东西啊。I must not look to have 啊。啊，那么 must not look to have what? Have that which should come there. 这个是一个定语从句，对不对？这个也是一个 which 修饰这个 that 的啊 ，such as on 的啊。那么好，后面我们接下去啊 ，but in their stead。In their stead 就是相反的啊，有什么替代 ？In their stead， curse is not loud but deep 啊。那么相反，我拥有什么？年纪大了，我现在有什么啊？就是说 ，but in their stead， instead， in their stead 就是 instead 啊。In their place 啊 ，stead 就是 place 啊，那么就是 instead 啊。But in their place 啊，取代他们的是什么 ？Curse is 啊 ，not loud。But deep 啊，不就这个 curses 啊，诅咒啊，是 deep 的，但是没不没有声音的啊 ，profound 啊 ，solemn 啊，啊就深的啊，严重的啊，就是说 deep， but deep， mouth on 啊，这个 mouth on 有个主角 ，mouth on 啊Mouth on 就是 lip service 啊 ，lip service 就嘴上说说而已啊 ，as opposed to chew on 的 啊，嘴上说说啊，人家尊敬的啊，你要 you on 的，是 ，mew mew 啊 ，compares I say 啊，那么他那个后面做一个 compare 我们不讲了，这个 mouth on 就是 lip service 啊 ，lip service 就说说而已啊，然后是breath 啊 ，which is a poor heart。Would fain deny fain 这个 fain 有主角fain 就是 gladly 很高兴的这个 fain 是什么玩意 pleased 啊 or willing 啊 fain 就是 pleased willing 啊 willing to deny and dare not 啊好那么我们看看我们教授这一段sorry Curses are not allowed but deep, which is a poor heart, which is a poor heart would fain deny. That is, which is the miserable heart of Macbeth, miserable heart of Macbeth, unwilling, heart of Macbeth, unwilling followers would very much like to withhold. 那么这个是这样。这句句子是这样的啊 ，Which the poor heart would fain deny, which the miserable heart of Macbeth unwilling follow 呢？就是说，Macbeth 的追随者的那个心啊 ，would very much like 他们啊会非常啊，就是 withhold 的 ，withhold 就是withhold 就是 withhold 的，同学们就不给啊，就不可能是那个啊 ，OK。那么我们看看啊，这个是这个注解，然后呢，它后面有一个 set 呢。那么我们这里还没有啊，那等一下，我们看看这个啊。But in the stead 啊，可是这个它没有注解啊。这个 mouth on 就是 lipstick 啊 ，breath is alive 啊 ，breath is alive，which my poor heart would faintly deny 啊。那么我们看这个啊。Now instead, 看到没有 ？Instead, I have curses, not loud ones, but deeply felt, and lip service, a life that my heart would gladly bring to an end, but I don't have the courage. 他这么反的，最后是 a life, that my heart would gladly bring.To an end, but I don't have the courage. 他想自杀，等于说啊，有这个意思啊，等于说这种生活已经没意思了啊。好，那么他想死啊，但是他没有这个勇气啊去自杀啊。那么好，那么我们来看原文啊，这个 ，but in their stead 就是 but instead 啊 ，curses not loud but deep 啊。那么
这个我们知道 ，cursed is not loud but deep, mouth of honor, breath which the poor heart would faintly deny, and dare not. Breath 就是 life 啊 ，breath which the poor heart would faintly deny, and dare not. 啊，那么取代他们的是什么？取代他们是这个啊。取代他们的是，首先是第一个是这个啊，就是在他有他会感到那个诅咒啊，他那个诅咒啊是那个 deep 的啊。首先第一个他是有很深的这个诅咒啊，然后呢，另外呢还有呢就是人家对他的一种 mouth 之类mouth on 啊，就是那个嘴上说是 lip service 啊，然后还有一个是什么？他取代他的是什么？就是说这个 breath 啊，这个 breath 就活着呼吸啊，这个呼吸呢，那么同学们，这个 breath 啊，后面这个是一个定语从句，修饰这个 breath 啊，这个 breath 啊 ，the poor heart 就是 Macbeth heart， 我的 fan deny， 他呢是他的心里面啊想呢 deny 这个 breath 啊，那么就是要自己要死啊，对不对？你这个心啊。要 deny 自己的 breath 啊，那么很高兴的要 deny 啊，那么就是要不想呼吸啊他，但是呢他不敢，他没有这个勇气 ，and dare not 就是没有用，等于说他随下来他余下来的生命啊，他已经没意思了，但是呢他又没有这个勇气自杀啊，这个很痛苦的，对不对？你要想自杀，你没有这个勇气啊，明白吗？是这个意思啊。然后是 Satan 啊，他第二次叫 Satan 啊 ，Satan 我们知道他的一个仆人啊，说嘞，我们看看这个 Satan 是第几行啊？他30，那么就29行啊。我们看看啊 ，Satan 啊，这个问号啊，好，那么这个问号，那么我们看看我们的啊那个，那这里是句号啊，这个感叹号啊。这个标点符号不一样的，我们以前说啊，叫感叹号啊，叫问号啊，那么这里是问号啊，那么 set 呢，它也没有注解这里啊，这里它没有注解，不好意思啊，我们以前说过了，关于这个标点符号啊，这个 set 呢，怎么样，对不对？那么set 确实有这个人啊，所以呢，他前面呢用了一个称呼啊 ，set 呢啊，看到没有，用了个逗号啊，这里啊，他是叫 set 呢啊，明白吗？他是叫 set 叫 set 就在旁边啊，可能是。就在附近，那么所以呢，他叫他，明白吗？那么这个是他叫了3次了，应该是啊。Satan 这第一个啊。那么他前面有没有叫过 Satan 啊？稍等一下，前面没有啊。这前面这个 servant 上来，那么 servant 上来前面有没有叫过 Satan 啊 ？Macbeth 啊，sorry。我们那个注解里面，我记得他是叫过3次啊。那么我这里好像只看到2次啊。稍等一下，那这是一次啊 ，Satan 对不对？不啦不啦 ，Satan 啊，叫了2次啊，不是3次啊。那我们不管他叫了几次，对不对？好，那么我们这个标点，然后这个 Satan enter 了。那么我们看看教授啊，叫 Satan 啊 ，enter Satan 啊。好，然后我们这里啊。Enter Satan 啊，你看到没有？他这个注解啊 ，Enter Satan 啊 ，Macbeth military assistant who helps him 啊 with his armor 啊，他是帮他穿那个盔甲的啊，明白吗？他是帮他穿盔甲的 ，military assistant 啊。好，那么我们来回过头来看这个啊 ，Satan enter 了，那么 Satan 说了 ，What's your gracious pleasure？你要干嘛，对不对？你要我做什么？对，这个就是这个大家知道。Macbeth, what news more？ 还有什么更多的消息啊？啊，那么我们来看，我们再看下去啊。What news more？ 然后 Satan 说 ，All is confirmed, my lord, which was reported 啊，所有的都确认了。那个，而且那个就是那个刚才那个跟你都汇报了。然后这个 Macbeth 说 I'll fight till from my bones my flesh be hacked give me my armor 他说
我要战斗啊，直到怎么样？直到 my flesh be hacked from my bone 啊。那么这个 be 有个主角，在第几行啊 ？Sorry， 是啊，31、32行。32也没有的，这个小字啊，32 b 啊 ，is 啊，啊 b 就是 is 啊，有的是地方用 is 啊 ，be hacked， give me my armor。It is not needed yet 啊，他说这个 armor 你还不需要穿甲吧？然后那个麦克贝说 ，I'll put it on， 我要把 armor 穿上啊。那么好，这一段啊，我们来看教授。What's your gracious pleasure 啊？你要我干嘛 ？What news more 啊？啊，这个是麦克贝斯啊，看到没啊？阿姆是 King Henry 的啊，这个就是阿姆的形那个照，这个是展，好像是那个展览馆里面的啊 ，museum 里面的啊，这个是因为这个照片是Wikipedia 上面说的，这个 Wikipedia 也是在 museum 里面拍的啊，这个照片。What news more 啊 ？All is confirmed 嘛来的 ，which was reported 啊。那么他说 ，I'll fight till my bones, my flesh be hacked. Give me my honor. It is not needed. 然后是 I'll put it on 啊。那么这一段都没有主角啊。那么我们看看这个啊，这个网站 ，What is your career? What is more? 好，那么我们看看啊。What would you like, your grace? Any more news? 那么 everything they reported was confirmed, my lord 啊。那么I fought until they hacked the flesh from my bones 啊，那这一句它是这么分的 ，I'll fight until they hacked the flesh from my bone 啊，那么这个 hack 就是黑客 ，hack 就是 hack 我们现在用的多了，我也不知道它真正的意思是什么 ，hack 就是 hack to cut ourselves repeatedly rig on steel 哦 ，hack 就是那种砍呐、啊。to cut 啊，就 cut 啊，乱砍了，乱砍啊，就是叫 hack 啊。那么我们来看啊，sorry， 他是乱砍啊，把他的肉啊，从他的骨头上面全部乱砍下来，剐就是活剐，叫那个中国人说起来，是不是这个意思啊 ？Anyway， you don't need it， I put it on 啊。那么我回过来这一段啊，那么好，主要是这一句啊，这个里面。等于说 I fight until 什么呀 ？Until my flesh 啊 be hacked from my bone 啊 ，be hacked， 那么 flesh 啊被刮下来啊，从他的骨头上，直到他的肉啊，从他的骨头上面被刮下来啊，这个 give me my arm 啊，好，那么后面 I put it on 啊，然后是什么 ？Send out more horses 啊。啊，那么 send out more horses 就是派更多的兵啊，应该是这样啊。skirt the country around 就把这个地方包围起来，把这个农村啊，等于说这个把它包围起来。hand those that talk of fear 啊，然后呢，把那些害怕的，他们说害怕，显露出恐惧的害怕的那些人啊，把他们吊死啊。哈啊，你们这有逃兵啊 ，give me mine。Armor, how does your patient, doctor? 啊，然后他又问 doctor 了啊 ，doctor 还在旁边啊。Oh my god, 这个我们不管啊。Send out more horses, 这个 more 有个注解啊。这个 more 啊，这个 more 啊也是小字的啊，这个里面没有什么别的注解。Send out more horses 啊 ，skirt the country round 啊 ，skirt 就是包围啊，应该是这样啊。Sorry 啊 ，skirt 啊，这里有个注解啊 ，pass or ride rapidly through 啊 ，where this line in the first citation EBB recorded nothing early in this sense though 啊 ，see， 这个 skirt 啊是 pass 啊 ，rapidly through 啊，那么就是说，他说是很快的穿过啊。很快的穿过，这里是很快的穿过的 country 啊。那么为什么又用 round 呢？这句等一下啊，这句又有点是 skirt the country round 啊。那么是绕过去还是什么啊？那么我们看一下，等一下啊 ，handles that talk of here 啊，这个我们知道 talk of 啊，这个 talk of 啊
handles Tokov， Tokov 又是小子啊。好，那么Tokov 啊， give me my man， how does your patient doctor 啊，那么我们这一段看看教授的啊，这个某啊，就是这个某啊，同学们稍等一下，什么叫某啊？ Send out more 啊， more horses 啊，哦，那么我们这里是 more 啊，它已经改掉了， more 就是 more 啊， more horses 啊， skull 啊， skull 就是 skull 啊，那么这个 skull 是什么？ skull 就是要烧还是怎么样？ to rub hard especially with a rough material for cleansing 啊，就是 remove 啊， to clear a region of enemy 啊，那同学们，这个 skull 是应该这个 purge 啊， to clean by 清洗啊，清洗就是清洗的是清洗，那么古语里面有一个什么 to clear a region of enemy 啊，把一个地区啊，把那个敌人都清洗掉，都除掉啊，那么这个意思啊，同学们，那么我们看 skull the country around，那么就是说把这个把敌人全部消灭啊，有这个意思在里面啊。啊 ，scour the country round 啊，明白吗？清洗啊，这个整个这个国家啊，明白吗？啊 ，sorry。那么这个 scour 就是清洗的意思啊。那么这个 scour 啊，那么我们看看现在有没有这个词了啊？现在有没有这个 scour 这个词了啊 ？scour 就是清洗，我反正这种词太多了啊。啊，这个有的啊 ，scour 啊。这个是 flee 啊 ，to search about 啊 ，to pass rapidly over，to search about 就是寻搜寻啊，搜寻啊的，搜寻啊。那么我们看看搜寻 ，scout the country around 啊，那么他就是说等于说要去搜查。还是怎么样啊？这一句怎么翻呢、啊？我们稍等一下啊。那么好 ，scout the country handles 这啊。那么这个我们看看这个主角啊，我们看看这个叫翻译。I'll put one send out more riders 啊，你看没 ？rider send out more horses 就是怎么样？派出更多的那个骑兵啊。然后是什么？他说是 gallop， 是个是 gallop， 就是。Gallop the country around， 这个 Gallop 是马的一种步子啊，就跑啊，跑了那个 country around， handles that talk of fear， give me more， Macbeth turn to the doctor。 那么这里他有一个舞台指导的 how does your patient doctor 啊，那么这个 patient 应该指他老婆啊 Lady Macbeth 啊， Lady Macbeth 现在得病了，生病了，在梦游啊，那么这里啊，这里的整个翻译啊 ，I'll put it on. Send out more rider to scout the country 啊，啊 ，hand anyone who speaks over here. Give me， 那么 to scout the country 啊 ，How is the patient doctor？ 那么同学们啊，这个里面啊，那这个 scout the country 到底是什么意思啊？他说清洗这个国家，那么。这一句有点含糊啊，稍等一下。好，同学们，我查了一下，那么我们先看啊，我前面我查了一下，那么我现在呢有一个地方呢，我看到了他们的那个讨论啊，网上的，我补充一下。这里啊有一个 curse 啊，这个 curse 是 not a lot but deep 啊，这个 curse 啊，这个别人对他的诅咒啊，为什么不是说出来的，而是深深的埋葬在心里面的，等于说啊，什么意思啊？这个什么意思啊？这个就是说人家对他的诅咒啊，人家不敢说出来的啊，人家在默默的对他诅咒他，人家别人啊都在默默的诅咒他，所以呢这个 curse 啊 not a lot but deep 啊明白吗？因为人家公开的诅咒他的话会被杀了，人家怕他啊，然后是然后好，那么这里这个死哥啊，我查了一下字典啊，这个 skirt the country around send out more horses 啊，同学们，那么我们这一句啊，
这一句啊，什么意思啊？就是说，这个诗歌啊，同学们，这个诗歌啊，我查了一下字典，他说是弗利啊，逃跑啊，还有一个就是说，他那个及物动词啊 ，sorry 啊，稍等一下啊，他的及物动词一个 to search about 啊，搜寻啊 ，to search about 啊，就是找啊，搜寻啊，找啊，找什么啊？然后那么就叫搜寻啊。搜寻的康泉这国家就是说他们附近啊，应该是就他们附近，那康泉就是他们那个这个附近啊，他们这个打仗的这个周围啊，是个康泉 around 啊，到处去搜寻啊。那么他这个派出那个马队啊，等于说啊，去到那个农村啊，那个他们的那个农村那个地方啊，那个去搜寻啊，搜寻什么啊？就去发现谁要是散布谣言啊，比如说啊，或者是谈论这种恐惧的事情啊，啊就把他杀了啊。Hand those that talk of fear 啊，明白吗？他这个搜寻啊，我前面讲错了，他这个派出马队啊出去啊，并不是去打仗的啊，而是去那个搜寻他的那个 country 啊 around 啊，就是搜寻这个。然后也就是清洗啊，然后把那些叛徒啊都要除掉啊，把那些谈论恐惧的那些逃兵啊就诸如此类的，反正就是说就这个意思，大家明白了。就是说我们电影里面那个封建社会啊，那个中国也有的啊，那个马到那个镇上去啊，对不对？然后他呱呱呱走过，然后谁说的啊，恐惧的什么是谣言的，他们都把他除掉啊，把他吊死了。这个大家都明白的啊，金庸武打小说里面有的啊，同学们去看金庸武打小说就知道了啊。就是 skirt the country round 啊，那么 hand those that talk of fear 啊，然后是 give me my armor 啊，他还要坚持那个穿上那个 armor。How does your patient doctor 啊？那么同学们这一句啊，这一句呢，那个 Macbeth 啊，他把话题转到那个他的那个病人啊，医生的病人身上了。那个病人应该是指他的老婆啊，然后 doctor 说了 ，not so sick, my lord, as she now, as she is troubled with sick coming fancies that keep her from her rest 啊。那么我们来看这个 not so sick， 好像没这么不严重啊 ，not so sick physical sick 啊，这里的 sick 就是病啊，他说病的并不严重啊。Not so sick, my lord, as she is troubled with sick coming, fancies. 那同学们，这个 sick 跟这个 sick， 它又是好像又一点押韵的，这个里面都有讲叫 sick coming fancies。这个叫什么叫 sick coming 啊？这里面有注解的。Frequently appearing, sick coming 就是 frequently appearing, 就是经常出现的啊。Coming in crowds 啊，就是说用就像人群啊，一堆啊来的，就是经常的啊。那 sick coming 就是这个意思。然后是 Pettigrew 啊 ，suggests that sick coming fancies may be the result of sickening of the blood, as called for by the lady in Demo or psychological disturbance 啊。Sick appears in other suggested texts of sick as tell 啊。好，那么这里啊，这个 sick coming 啊，首先它这个注解啊，就是说它来的很厚啊，因为这个 sick 我们字面上表达是厚啊，厚薄的厚啊。那么这个人来啊，他来的这个很厚啊，那么就是说他频繁的出现啊，哎，是不是这？那么这个出现呢，有厚薄的，薄薄的出现呢，就是不是经常来的，明白吗？就这个意思。反正同学们，你们要自己去想一下啊。就说我们学英语啊，我发现啊，有一点好啊，能够那个拓展同学们的想象力啊，是不是？因为我们中文啊，这个讲的这个语言啊。往往是比较具体比较明确的，对不对？不需要你去怎么乱想啊，胡思乱想啊的。
但是英文呢，你要去想象的，比如说这种 sick coming 啊，它是这个事情是来了，这个病啊，发病啊，等于说，这个发病呢是很厚的啊，不好意思啊，怎么回事啊？这个发病啊很厚的，那么你就要想象了，你这个发病怎么会有厚薄啊？那就不可能的嘛，对不对？啊，那么你要想象一下哦，他是说这个病啊。出现的频繁不频繁啊，哎，这个有意思啊，这位同学们，所以说啊，你学外国语啊，外国的语言啊，对于开阔你的那个思维方式啊是有好处的，因为他那个每一个国家的语言啊，他一直都随之带来的都有一种不同的一个民族的不同的思维方式，跟我们中国人的思维方式稍稍有点不一样的，对不对啊？那么我不多说啥，好，这个方面上好，然后后面又说了。这个 Pettigrew 啊，这个学者呢，他又提出来一个观点啊，他说这个 sick coming fancy 啊 ，maybe the result， 他可能是什么？他可能是那个血液变厚了的结果，哈哈，那又麻烦了。那么这个呢，就是说在中世纪的时候啊，那么就是说你这个血液变厚了，那么你要出问题了。那么你就胡思乱想了啊，明白吗？ As called for， 然后呢就像那个 lady 啊，在第一幕的时候啊，或者啊，他说啊，是那个psychological disturbance， 或也有可能是什么，是那个心理上面的一种 disturbance， 叫 sick coming 啊。那么同学们，我们这个不讨论了，我们现在就当它是 frequently appearing 啊，这个再讨论下去没完没了啊，而且这个东西啊，那么 anyway 啊，我们回过头 as 啊，as she is troubled with a sick family fancies 啊 that keep her from her rest 啊，那么我们看看 ，sorry， 我们看看教授啊，这个 sick coming 啊是什么玩意啊 ？Not sick 啊，这个教授只有 fancies 啊 ，fancies imagination 啊 ，image。其实这个 fancy 是不用注解的，这个 set coming 倒是要注解的啊，这个教授没有注解啊。好，那么我们看看这个啊，sick coming frequent delusions 啊 ，sick coming 啊，同学们 ，my Shakespeare 网站呢，这个 sick coming fancies 啊，他把它解释为 frequent delusions 啊，哎，那么这个是解释是对的啊，这个 frequent delusion 啊。好，那么我们看看它的翻译，对不对？我们看看他的翻译啊 ，She's not really sick 啊，她并不真的病了啊。他说啊 ，My lord， just troubled by frequent delusions that keep her from sleeping 啊。那么他的意思是他没病啊，他没有病，而是呢，他有这种一种经常出现的一种幻觉啊，或者这种错觉啊，使得他呢不能入睡。啊，那么他的意思是梦游啊，对不对？好，那么我们看看 ，not so sick 啊，我们看一下啊，这个 sorry 啊，他这个 sick 有一个注解，那是没有这么严重啊，等于是。Figure not so sick 啊，那么同学们，我们这里面解释啊，他说 not so sick 是 she's not really sick 啊，那么你这么看翻译也可以啊，但是呢 not so sick 是病的不是很厉害啊 ，not so sick 干嘛的 ？As she's troubled with sick coming fancies 啊，那么 sick coming 就是经常出现的这种幻觉 ，that keep her from 啊，那么Macbeth 就说了。Cure her of that， 把它治好啊！这是 cancer 刀啊 ，cancer that ministered to a mind disease 的，然后是，我、哦、这一句啊，到下面啊，这个一句啊 ，cancer 刀 ministered to the 不啦不啦啊，那么我们先看 cure her of that 啊，把它治好，一直到 heart 啊。啊，这个整个的一直到 heart 这一段啊，有一个注解、啊，在这里啊 ，Mill suggests a possible source 啊 ，possible source Daniel 啊，啊，他这个里面他说我们又是分析这句句子的源头了，他出自什么地方？
出自是 Daniel 的 The Queen's 啊，这个出自这个地方的，1606年的 The Queen's Arcadia 啊 ，The Queen's 啊，不管我们不管了，这个有可能是那个拉丁文啊 ，The Queen's 啊 ，Arcadia， 1606年，然后是Where Daphne 啊 consults a doctor about the insomnia caused by her guilty conscience and those ugly forms of terror that affright my broken sleeps that lays upon my heart. This heavy load that weighed is blah blah. This work was performed at Oxford in Bournemouth caused this similarity.A remarkable instance of that given a take often noted in the relations between Daniel. 同学们，这个呢就是说什么？缪尔指出这段话的源头啊，它出自于什么地方的？它是出自于1606年啊，由 Daniel 写的一个这个剧啊，也是应该可能也是应该一个话剧啊，而且呢，这个话剧啊。在1605年的时候啊my goodness, 这个我就搞不懂了。他这个 Daniel 的这个话剧这个剧本啊是1606年的版本。那么他怎么在1605年就已经表演了嘛啊这个东西同学们那么只有一种可能性啊就是说这个话剧一开始出表演1605年表演的时候啊他那个书还没出来那么过去有这个可能的啊就是说你先表演话剧的时候那个书还没印刷出来啊那么所以说他是先表演1605年先表演然后呢1606年呢他那个印刷版的那个书出来了啊那么莎士比亚是抄袭他对吧基本上就是这个意思啊这一段的那个来源啊就是 Daniel 的那个 The Queen's of Arcadia, 啊明白吗然后这个里面有一个情节的就是那个讲到他那个睡不着啊由于良知的谴责啊他睡不着他把他住起来。然后呢后面这一句话啊那么后面我们看、啊、这句话。波拉法那么又是一个学者了 ,call this similarity 啊 ,a remarkable instance of the give and take often noted in the relations between Daniel and Shakespeare. 啊就是说他呢这个学者呢把这种相似啊等于说我们现在这一段 ,Macbeth 这一段跟 Daniel 写的那一段差不多的。那么他说这种相似啊他说就是一个例子啊就是说一个例子啊就是说有关于 Daniel 和那个 Shakespeare 之间的一种 give and take 就是说这个例子什么叫 give and take 就是说、哦、那么我们现在我大致估计一下啊就是呢 Daniel 和 Shakespeare 呢他们是同时代的那个话剧的作家那么他们两个人的那个作品里面呢大家相互之间呢都可能呢有很多地方啊出现雷同啊有的呢莎士比亚写的东西里面好像看上去呢跟那个 Daniel 写的里面呢也差不多那么呢现在学者呢就搞糊涂了那么这个叫什么叫 give and take 就是说有的学者呢可能认为呢是莎士比亚呢是根据 Daniel 啊写的那么又有的时候啊是 Daniel 呢根据莎士比亚写的东西呢他写的那么这个就叫 give and take 我是这么估计啊那么反正呢现在呢大家就了解了这个 Daniel 跟这个莎士比亚他们的作品里面啊有很多的呢是相似的地方啊那么这样的话呢学者呢就比较非常的头痛了就是说到底是谁是先出来是这个来源到底是谁啊要研究的啊那么也就是换句话说同学们换句话说说的不好听一点到底是谁抄谁的哈哈啊明白吗那么所以啊从这里我们可以看出来啊就是说很多的学者啊就是说指控啊莎士比亚是一个剽窃者啊
他是抄袭别人的，那么这个地方呢，我们也可以看出来略见一斑，对不对？比如说像这一段呢，他呢就是从 Daniel 那边呢，出自于 Daniel 的那个剧本的啊，然后呢莎士比亚呢把它抄过来，然后呢稍微改两个词，对不对？那么就放在这里了啊，明白吗？这个意思。好，那么有关于同学们，有关于莎士比亚的是不是抄袭别人的，这个不属于我们现在讨论的范围啊。这个事情我水深了啊，同学们，哎呦，到现在谁搞不清楚啊？没意思啊。那我们不讨论这个莎士比亚抄袭别人的，这个我们不讨论啊。然后是 kill her with that， 那把它治好啊啊 ，cancer is not a menace to a minor disease 的啊。然后最后一句问句啊，难道你不能那个对付一个有病的人嘛？等于说这个。那么我们看看啊，这个里面也没有，这个他没有注解啊。cancer is not a menace to a minor disease 的啊，这个没有注解啊 ，sick coming 啊。sick coming 是那么这个倒要 raise out 啊pluck from the memory of a memory a rooted sorrow 啊，那么是 raise out 有一个 raise out of erase 啊 raise out 就是 erase 啊 raise out 就是把它除掉啊，把它磨灭掉啊 erase 啊清除掉 erase the written 啊 troubles of a brainwritten 就是记下来的 ，written inscribed permanent 啊 ，written 啊，这里的 written 是 permanent 啊，就说 written 啊，就是在那脑子里面写上去的，写上去的那么应该是擦不掉的 ，inscribed 刻上去的，写上去的 memory of the brain 啊 ，trouble 啊 of the brain， and with some sweet oblivion anecdote， 这个有意思啦，同学们。他说啊，叫那个医生啊，用一点那个 sweet oblivious 要让人遗忘的 ，oblivious associated oblivion 让他遗忘的 ，causing oblivion or forgetfulness 啊，他让他用一些那个 antidote 啊，那个解药，哈哈，那么他要那个医生啊，要那个医生用对他老婆啊，用一些能够遗忘的那些解药啊。啊，明白吗？让他忘却这些麻烦啊，等于说这个东西啊。那么这个的话呢，我要开玩笑了。这个 Macbeth 啊，他找错人了，他不应该找那个医生的啊，对不对？ Macbeth 应该找谁啊？找金庸嘛，对不对？金庸的武打小说里面呢，他们都有这个解药的啊，是不是？他现在找这个医生啊，西方的医生。哪有这种解药啊？这种解药都是那个黄药师那里有啊，你要去找黄药师啊，对不对啊 ？Anyway， 这个有趣了啊，同学们，我们念 Macbeth 啊，我们可以跟那个金庸的小说啊要联系起来啊，因为他们都是胡扯啊，一样的啊，那么我们金庸小说里面有那种啊神功啊什么的。那么莎士比亚这个 Macbeth 里面有什么？有巫术啊，啊巫术嘛也类似于一种神功啊，对不对？这个里面都有 similarity 的啊 ，similarity 啊，同学们。好，那么我们按那个呢 ，cleanse 啊，洗清什么 ？The stuff 的 bosom of that perilous stuff 啊。那么他用了两个 stuff 啊，也是很啊，那 stuff 的 stuff 啊。这个有个注解的 ，editors have long been unhappy with this awkward sounding repetition 啊，就是说啊，那么同学们，他说那个编辑啊，他们就是说认为呢不感到不开心啊，什么叫 unhappy 不开心啊，这么就感到这里不贴切啊，什么不舒服啊不舒服，就说两个 stuff 啊，他用了 stuff 的 stuff 啊，对不对？这个是 awkward 的，这么就是 sounding 啊 ，repetition。But no invitation for stuff has ever been generally accepted。好，那么但是啊，他说他们试图要去修改啊，把这个 stuff 的，等于说第一个 stuff 的，他们试图啊把它修改，改成另外一个词，但是呢，
改不了啊，他们改了，别人不接受啊。我前面几个视频里面有的，我前面在哪一个视频我忘了，我就是说那个莎士比亚的编辑啊，碰到一个最大的麻烦，有很多麻烦，有一个麻烦，就是说你要想改啊，你的别人得接受啊，明白吧？你某一个编辑，你觉得这里他的用莎士比亚这个用词啊，你想把它改一改。问题是这样啊，不是你说改能改就改的，你要改的话要别人接受的，要所有的，不是所有的，就是说大部分的那个编辑啊学者啊，在这个学术界啊要接受的啊，明白吗？就像你写现在你写一篇论文啊，你这个学术界要承认你的，人家学术界不承认你的话，你这个论文就叫屁用啊，没人采纳你的东西的啊，明白吗？啊，他就是这个，那么这个 staff 就是没改了，改想改但是改不了。好，然后这 staff 的名字啊 ，clogged up or obstructed， staff 的就塞住了，不流动了。staff 的就是 clogged up or obstructed 的。furnace 啊 ，gives a range of editorial suggestions including foul 啊 ，clogged 啊 ，fraud 啊。啊 ，foul 呢，他呢给出了一连串的替代那个 staff 的。那么就建议啊，他是建议啊，谁也改不了，就说改了以后啊，呵呵就更不舒服了。这里呢，就说 stop the bottom of that perilous stuff 啊，那么已经是这个 awkward 了，然后你改了以后也改不好，就这个意思啊。好，那么然后是 which weighs upon the heart 啊，那么好，那么我们看看。教授这一段怎么想啊，对不对？Cure her of that cancer 啊，教授就是 raise out 就是 raise 啊，这个 written trouble of the brain 嘛， trouble is written on the brain 啊，那同学们，这个教授就问，其实这个 written 啊就是 written 啊，就像跟我们一样写在脑子里面的这个 trouble 啊，那么我们可以随便怎么理解，对不对？你是写在了脑子里面的那个 trouble， 那么应该说是 permanent 的，永久性的，你写上去抹很难抹掉啊，对不对？所以说像这种啊 ，written troubles of the brain 啊，就是 trouble written on the brain 啊，就这样解释就可以了。有的时候啊，你越是解释的，你认为啊，越是解释的清楚啊，反而不好啊，同学们，有些东西你很难解释的啊。你换一个词来解释它，解释的不好的话，你就把它的里面的味道拿掉了，明白吗？就说你要解释莎士比亚的东西啊，有一个缺点，就说但是我们没办法，有的时候你必须要解释，你不懂这个意思，你要解释，对不对？但是呢，你一解释呢，什么叫解释啊？什么叫 explanation 啊？ explanation 就说你要用另外一个词或者是词语啊。来解释这个词或者词语的，对不对？你要换句话说，等于说我们中国人叫换句话说。换句话说呢，有一个缺点啊。换句话说，就是把原来的它那个里面的原汁原味都没了啊，明白吗？比如说我们打个比方啊，那个李白的那个诗啊，啊，李白的那个诗啊。啊，那个写的那么漂亮的那种诗啊，你要对他解释，对不对？你要解释李白的诗，那么你就要换句话说，对不对？那么同学们，你可以想象一下，如果你李白的诗啊，你用换句话来说啊，那你还有没有味道？一点味道都没有了，对不对？那么我们现在为什么那么问？我们为什么还要解释啊？还要换句话说啊？因为别人不懂啊，对不对？那些那个念李白那个诗的时候，有的时候他们不明白啊，不明白李白这个地方说的是什么啊，对不对？那么我们得换句话说啊，讲给你听啊，这个李白这个地方什么意思？等到你明白了这个意思以后啊，你还得回过头去啊，去念他的原文，念李白的原文，你才能体会到他的里面的一个诗境。对不对，同学们，诗有境界的，对不对？那么我们这里莎士比亚的话剧啊，
他有一种也有一种境界的。那么我的意思是什么呢？你要念这个莎士比亚的这个话剧啊，要跟念李白的诗歌采取的方法是差不多的。就是说等到你明白了这个解释以后啊，你要回过头去啊，去念这个莎士比亚的这个原文的，然后呢再体会它这个里面的原汁原味啊。你要看这种解释啊，只能让你明白它的大概的意思是什么，但是啊这个味道没有了，味道没有了。那么等于说啊，你喝酒啊，一瓶那个100年的陈年的好酒啊，你不去喝它，然后呢他你说这个酒啊，你如果喝起来是什么味道，然后呢就给你一瓶啊，给你一瓶刚刚制造出来的一瓶酒，跟他这个酒的100年的这个酒呢味道也差不多，然后呢就跟你说啊，你喝一口，然后呢他说你这个100年的那个陈年老酒啊，大致呢就是这个味道啊，大概就是这个味道，你喝了以后啊，大概明白这个100年这个陈年老酒啊也差不多是这个味道。但是大家都知道的，你真的喝能够喝到这个100瓶这个味道，这个里面的这个原汁原味的东西是不一样的，对不对？所以这个酒啊，为什么你刚刚酿出来的酒啊只能买10块钱一瓶啊，啊那个100年的那个酒呢，那个能够买100万啊，这个里面的差距大了，明白吗？那么这个莎士比亚也好啊，那个李白的那个唐诗也好，都是一样的，对不对？你这个解释，给你解释的东西啊，你听上去啊只不过是一个大致的，跟你跟它的原汁原味啊那差远了。哈哈，那么你要念怎么办？那你要先要明白大概它的意思，先要明白它大概的意思，然后呢再去好好的去念啊，要读出声音来的。那个同学们，你念李白的那个唐诗的时候啊，你是不是要读出声音来的？你不读出声音来啊，你品不出它的原汁原味的。这里莎士比亚也是一样的，你要念出来的，而且不是念一遍啊，那个唐诗你要背的，同学们，你要一遍一遍的念啊，你每念一遍啊，你这个体会出来的味道是不一样的，这个奇妙了，同学们，对不对？这个莎士比亚这个东西也是一样的，你每次念它，你感觉到的味道是不一样的。啊，这个文学啊，为什么奇妙啊？啊，就在这个地方啊，你每次就像那个100年的那个老酒一样，你每次去每一口喝出来的味道都不一样的，这个妙了，对不对？好，那么我又要吹一下牛了。我打个比方啊，同学们明白啊，为什么你这种东西都要念的啊，而且要念原文的，要念原汁原味的啊，你这个替代品啊，你品上去啊，总归是两样的，总归没有它的原汁原味好，对不对？啊，好，那么牛就吹到这里。好，那么我们看后面它这个 oblivion oblivious 啊 ，causing forgetful 啊，这个我们知道。好，那么我们看看 my Shakespeare 对不对？这一段我们看看它这里呢，我们看看result eraser 对不对 ？oblivion memory erasing 啊。好，那么我们看看这个它的翻译啊，它是怎么翻的这一段啊 ？Cure her of that 啊，把它治好。Can't you treat a diseased mind 啊？那么这句反问句啊，难道你不能看这个病吗？等于这个意思啊。Can't you treat a diseased mind 啊 ？Pluck the sorrows from out of her memory 啊？啊，等于说他把那个伤心的东西啊，要从他的记忆里面把它拿出来。And erase the troubles in her brain 啊。Can't you administer an anecdote to the poison in her heart 啊？等于说Macbeth 的意思就是说你把它治好。啊，那么好，那么我们来看我们原文，还是得看原文，对不对？那cure her of that 啊。那么好，那么就是说，那么治好他。
然后这个看到啊，看到这招等于说看到这招minister minor disease 啊，这个 minister 同学们 ，minister 就是去看的 那么这个里面 minister 他没有说啊，没有注解，这个 minister 就看病啊 ，minister disease 的 minor disease 就是等于，难道你不能够去看好一个有病的一个脑子吗？对不对？然后是 pluck from the memory a root disorder 啊，你等于说是 pluck 是摘掉啊。这个 pluck 是摘掉一个它的病语是什么 ？a rooted sorrow 啊，生根的一个 sorrow 啊，等于说深深的埋在他脑子里面的一个忧伤心啊 ，sorrow 啊 ，from the memory 啊，那这一句是这样的 ，pluck a rooted sorrow from her memory，from the memory 就是 from her memory 啊，然后是什么？然后是 raise out the written troubles from the brain 啊，那么同学们，这个 off 啊，我也不用说了啊。我们经常碰到的这个 off 啊，就是 from 啊，在古语里面，这个 off 就是 from 啊 ，from the brain 就是 raise out the written troubles， 把这个除掉啊，把那个 written troubles 啊，从这个脑子里面除掉啊 ，and with some sweet of limbs antidote， 然后怎么样啊？用一些啊，解药啊，进用那个黄药师那里借来的那种解药啊，那种解药能够把你的记忆啊抹去的那种解药啊。然后怎么用一点啊，用一点这个解药怎么样 ？cleanse 啊，洗清楚啊 ，cleanse the stubborn bosom of the stubborn which way upon her heart。那么这个呢是一个定语从句，修饰这个前面这个 stuff 的啊，这个 stuff 呢就是给他weighs upon her heart， 就是让他心情沉重的啊，这个 stuff 是啊，那么他要清洗什么 stuff 啊？那么这个啊 ，the stubborn bosom of that perilous stuff 啊。啊，那么这一句啊，同学们 ，stuff 啊，那么问题来了，这其实呢，我们这一段里面 ，Macbeth 讲的这一段里面，就是这个比较难解释啊，这个叫 stuff the bosom of that perilous stuff 啊，那么我们呢很不幸啊，我们教授呢没有注解，这个 stuff 的没有注解，我们这里呢也没有，我们这里就是一个 can you imagine any to the body in her heart 啊。他也没有说啊，一划而过了。那么好，我们来仔细的看一下什么叫 stop the bosom of that period。 那么就是他这个 cleanse 啊，这个 cleanse 应该是清洗的意思啊，应该是清洗啊， to make something and clean 啊， get rid of 啊，去除啊，这个是去除啊，去除那个 那么去除，他要去除什么那个 and 去除啊 ，sorry， 去除什么呢 ？That perilous stuff 啊，清除啊，等于说是 cleanse 清除啊，清除呢他的那个心啊，他那个心里面都塞了东西了啊，把他那个塞了东西的那个心啊，要把它清除一下。这个 stuff 的 bosom 啊。就是说他的心脏啊，他的心里面啊都塞了东西了，塞了什么东西啊 ？That perilous stuff， 塞了那些很危险的东西啊，等于说他的心脏里面啊，他的胸口啊塞满了那些有危险的东西。你现在呢，把那些有危险的东西啊塞在他胸口的那些东西啊，把它去除，因为那些东西啊，那些危险的 perilous stuff 啊。那些危险的东西啊，啊，使他的心情沉重啊，使他的心啊沉重啊 ，which weighs upon the heart 啊 ，weighs upon the heart 就是说，在他的心上啊，哎，有重量啊，啊，明白吗？那么这个意思啊，那么这一段就这个意思啊，这一段呢，这一段意思大家都懂的啊。就是基本上是金庸的那个黄药师那种场景，哈哈哈哈，要他治病啊，那么金庸里面也他们去找黄药师找解药啊，明白吗？一样的。那么问题呢，就是说我们这个西方的这个医生啊，那个武功啊，功力啊，那个要比黄药师要差远了、啊。
他没有这个解药的，那个后面肯定医生说，哦哟 ，sorry， 对不起啊，这个已经超出了我的范围了。他说你那你要去找黄药师啊，那个医生后面肯定这么说啊，对不对？你去找黄药师，你不要来找我，我治不了啊这个病啊。好，那么开玩笑，今天这一节讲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